怎么了？文玉，我不想走了。你说什么？文玉，请你原谅我。你不想走，这是什么意思？你说我听着。文玉，我就这样走了，第一个受害的人就是我娘。大哥和你爹会把所有责任都推到我娘的身上，大哥不知道又会使出什么手段来欺负我娘。我怎么可以自己走了，把所有痛苦都丢给我娘一个人来承担呢？俊山，姨娘既然答应让我们走，那所有会发生的情况她都设想过了，她有办法应付的。文月，我娘就是这样一个人，她即使应付不来，她也会成全我。如果我就这样走了，我就太自私了。你娘再苦，她在陈家也是有身份有地位的，天兄跟我爹不敢把她怎么样，只要老爷一回来她就会没事了。可我们两个不一样，我们两个今晚不走就没有明天了。文玉，上回绸庄的钱丢了，你爹一直认为是我跟怀元叔两个人监守自盗，他甚至认为我跟我娘想篡夺陈家的财产，这些误会我还没跟老爷解释清楚，我就这么走了。我娘的处境他会很艰难的。那你有没有想过我呢？你就不担心我真的会嫁给天雄少爷吗？文玉，逃避不是办法，让我们两个面对现实，回去克服困难吧。上面对我跟少奶奶的误会到现在还没化解，如果今天我再带着你逃，那我跟他之间的仇恨只会雪上加霜啊，这一辈子就真的难解了。文月，我们两个一起去面对你爹和大哥好吗？事情都到这个地步了，你还幻想能跟他和好？我不敢妄想我跟大哥的感情能恢复成原来那样，但是我也不想再刺激到他。文月，你想想，其实他真的挺可怜的，要是没有我，他不会做那么多的事情，他也不会变成现在这样。你真的不想走了？弄了半天，我真是白忙一场，你娘真是白忙一场，我姐姐和我姐夫都白忙一场。俊山，为什么？为什么当我最需要你肩膀的时候，你要退缩呢？你的魄力呢？你的男儿气概呢？都到哪里去了？俊山，我知道你担心姨娘，我也知道你要尽孝道，这些我都不反对。可是事情总是有轻重缓急，对吧？等我们安顿好了，等一切风波都过去了，我们再回来也不迟啊。俊山，我求求你了。文玉，我们两个就一起回去吧，我们一起去说服他们，我们一定可以的。好没良心！
我现在就把你一个人走了，我要去找他。林君山，福伯，文月呢？文月呢？你不说，我现在就把你扭送到警察局去。我告你诱拐良家少女。福伯，那我现在就带你去找他。走，快走。 林君山，我恨你，我恨你，我恨你！林君山，你好狠心，你居然没有跟上来，我现在该怎么办？我能去哪里啊？我该怎么办？ 真的要回去嫁给天雄少爷吗？林金山，你不要带着我四处瞎绕。文月，他到底在哪儿啊？福伯。 保佑文月，他千万不能出事啊！
我女儿掉到水里了，我女儿掉到水里，你兄弟救救她，我求求你，我求求你，还愿，还愿，我求求你，文月掉到河里了，你帮帮我，帮我救救她吧，还愿，我求求你，我求求你了。我是想救她，但是我想他现在已经被招进龙宫里去做龙王太子的媳妇了吧？不不不，你别诅咒他，别诅咒文远，他没有死。如果你不相信的话，我可以亲自送你去一趟龙宫，去看看你就知道了。去去去吧！你文远，你想干什么？跟我的状况，把你所有的秘密跟龙王爷说去吧。差点别给我认死，认死你！阻拦了陈家，你就看我不顺眼，受够你的气了，你去死吧！好好休息吧，好好休息吧。半天我一直找，有没有船？我都没有找到。没有啊，你去找。我只看到福波收了这只鞋。文月，哎，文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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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君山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你说清楚，醒醒，怎么回事啊？姐。为了不让福伯找到文玉，我故意引开福伯往相反的方向走，可是没过多久福伯发现我骗他，他把我推倒回头去追文玉。别哭了，因为天色太暗而我又受了伤，等我找到福伯的时候他就已经掉在河里了。我真的不知道中间发生了什么事，我也不知道福伯到底见到文月没有。等我到的时候，只看到文月的行李箱，还有福伯手里紧紧抓住那文月的这只绣花鞋。
我不相信文月他真的就这么死了，他不会就这么离开我的，我不相信。文玉姐，俊山，文玉姐，咱们沿着河边找下去，一定可以找到文月的。已经捞到行李和绣花鞋了，你让我怎么相信文月还没有死？他不会死的，文玉姐。我一夜之间失去爹和妹妹，你让我怎么办？我把妹妹交给你照顾的，你怎么对得起我？怎么对得起我？你说，文玉姐，你这孩子真是老实过了头。文月说的没错，是有轻重缓急，大家这么帮你，你怎么不知变通啊？娘知道你孝顺，你是担心娘，可你这么做辜负了大家对你的好意。文月，对不起，你把文月交给君山，君山没有把她照顾好，这一切都是因为我。我对不起文月。娘，娘，你别这样，你别这样，你快起来，通通起来，你快起来啊！来，起来！你们大家都听清楚，没有人愿意发生这种事。既然事情已经发生了，你们再伤心、再自责，也于事无补啊。虽然我们不知道福伯是怎么死的，可是，也没有人看见文月落水啊。君山说的没错，文月也许还活着，你们不要净往坏处想嘛。没错没错，文月一向能干，又是大家的开心果，老天爷一定会特别的眷顾他，他不会有事的。文月，君山，你们都别担心了。大家要坚强一点，现在不是悲伤的时候。秋夕，文月答应跟君山走，她算是君山的媳妇吗？我昨天夜里把镯子交给了文月，我早就认定她是儿媳妇了。好，君山，你算是福伯的女婿，你要帮忙料理福伯的后事。好了，大家不要难过了，日子还是要过下去，懂吗？我怎么会在这里啊？你昨天晚上喝醉了。我喝醉了。春儿，你去倒杯茶，给陈少爷醒醒酒。是。不用了，我现在就走。我喝醉了，你找人把我送回去啊！把我留在这里干什么？你是故意的，是不是？喂，你有没有良心啊？是你自己喝醉了，跑来这里发酒疯，像死人一样倒在地上。是我家小姐好心收留你，照顾你一个晚上，你还好意思像疯狗一样骂人？是我们小姐好心，才会这么对你。
如果是我，才不会管你呢，我会把你扔到大街上，让你睡在大马路上，管你是风吹雨淋还是会被野狗啃了。春儿，算了，你走吧。我们小姐叫你走，你听到没有啊？叫你走啊。少爷，少爷啊！我到处找你啊！我不领先时辰，这就赶回去。啊、少爷，少爷，喜事已经办不成了。啊！你快到福伯家里去吧，出大事了。什么？文玉啊，人死不能复生，你要节哀，别哭坏了身子。是啊，你哭得这么伤心，要是你爹知道了，他也会难过的。别哭了啊，文玉。别哭了，为什么会这样？发生什么事了？发生什么事了？哎，我跟你实话说了吧，昨天晚上君山跟文月相约私奔，让福伯发现了，去追文月，结果天黑路滑，掉到河里了。那文月呢？到现在下落不明。私奔？林君山！干！你还敢打我？你不来找我，我还要去找你呢！别打了！是怎么回事啊？夫人和少爷呢？你们哭什么呀？你快说，究竟
福伯是被你害死的，对不对？昨天晚上福伯追上你跟文月的时候，你情急之下把他推到了河里，他才淹死的。我爹他走了。唉，你失去了爹，我失去了左右手，我和你一样的伤心啊。文玉，你要节哀保重啊。谢谢老爷。你爹的死，我们可以请警察仔细的调查，但是我们需有几分证据才能说几分话，绝对不能平白无故的去冤枉好人，更不能无地放矢，勾人入罪，为了报个人的私仇而蒙蔽了自己的双眼。爹，福伯的死虽然不是我害的，但是也是因为我跟文月偷跑所造成的，都是我的错啊。要有错呀，大家都有错。木生哥他们私奔是我出的主意。老爷，文玉被老丈人锁在房里，是我放他出来的。老爷，是我和姐拖住我爹，我也有份儿。是我同意君山带着文月走的，如果要追究责任，我们每个人都有责任的。怪不得我说林君山怎么会有这么大的胆子，原来是你们集体搞的鬼，是你们，是你们，是你们，你们全都给我记住，站住，跟我走。你这个畜生，跪下！当一个人指你不对的时候，也许是人家误会了你；但当所有人都认为你有错的时候，难道你还不知道反省吗？你不详查清楚，就赶走了怀孕的妻子，你为了报复君山，视婚姻如儿戏。你逼走文月，害死金福，你是个没有人性的东西！我今天非打死你不可！我打死你！我打死你！我！爹！爹！你完全怪我，太不公平了！难道只有我不对，君山就没错，姨娘就没错吗？你不能只看事情的结果，你也要看事情的起因呢。我这么做是为了保护陈家的名声，保护陈家的财产啊。你还振振有词，你还好意思说出口吗？你陈家上上下下我全都问了，为了嫁祸君山，你偏袒遵义，
为了抢夺姨娘的金龟钥匙，你串通孙毅偷入彩园，稍微一不顺心，连你姨娘你都敢动手，你说还有什么你做不出来的啊？我打你胡作非为，惹是生非，我打你目中无人，自以为是。爹，你被姨娘和君山迷得团团转，在你眼里我什么都不是，只有他们母子是对的。好啊，这个家我待不下去了，你们三个才是一家人，我在陈家是多余的，我走。好，你走，你现在就给我滚出这个家，永远都别再回来。铁雄，你怎么可以这样忤逆你爹，快跟他道歉去。这个家我让给你们母子俩了。铁雄，你这个不孝子，永远都别回来。老爷，哎呀，老爷，您不要跟他计较。不孝子。老爷，夫人，不好了，君山少爷不听大家的劝阻，自己跑到河边去，说要去找文月姑娘。别说了，朱熹，快快把君山抬回去啊！是，啊、快快快呀！快，当心啊！君山，快走，小心一点，小心啊！朱熹，朱熹啊，你要坚强一点，现在君山最需要的就是你，快回去吧。老爷，姜汤来了。哦，君山的身体冰冰凉的，快喂他喝吧。啊、哦，小心烫。老爷为什么要这么看重我？他又为什么那样看着君山的胎记？难道？
现了什么？他知道胎记的秘密了吗？来，当心一点。我知道天雄背上没胎记，难道我能问吗？我该怎么问呢？老爷，您有事？啊，好，我是在想啊，这一双鞋子，一个行李箱，并不能证实文月已经死了。我会派人在河里继续打捞的。君山呐，你不要难过，好好的休息，千万不要胡思乱想。知道你的处境艰难，压不住天雄啊！哎，这也怪我，早知道啊，我就不绕到洛阳去了，那样就可以及早回来。老爷，您去了洛阳，可见到夫人的娘家人了。20多年了，彩英的娘家早就已经没落了，如今呢？就剩下一个老奶娘，她还提起了天雄呢。她为什么要这样看我？哎，我胡思乱想什么呀？如果连秋夕都信不过，这世上……相信谁呢？怎么样，文月她嫁过去了吗？Thank you.
不是我应该惭愧？爱你是我以为不知错对，无怨无悔，无路可退。我情愿看着你远走高飞，不想让爱成为负累。看你笑得明媚，我能体会，无怨无悔，无惧伤悲。我不能决定你成为谁，是不是我应该惭愧？爱你是我以为不知错对，无怨无悔，无路可退。风雨化作我的泪，共你孤单一心。